大家好，我是江局。今天我们来一起看一下银河E5的 OTA 升级。那这次升级还有一个比较好玩的功能，就是驾驶模式切换的时候，它会联动音效。我们一起来看一下啊，点开车辆设置，当然也可以语音唤醒啊。在声音里面，那大家往下看啊，往下看，哎，这里有个驾驶模式切换的音效，我们把它点开就可以了。然后我们来试一下啊，驾驶模式切换。节能。这次银河E5还升级了一个功能，就是副驾也有了休憩模式。我们看一下啊，这有休憩空间。点开之后，那你看这里有个箭头选择，主驾还是副驾？那我们可以选主副驾同时。那我把主驾关了，我们体验一下副驾。好，点开始休憩。即将关闭车窗，放倒座椅。记得点赞关注哦。